大家平安，幸福大家容易。大观园的囝啊，恁着将阳光、气力归乎耶和华，归乎耶和华，着将耶和华的名所应该得着的阳光归乎伊，用圣洁的装他敬拜耶和华。咱唯有咱会将咱请起哩。咱来做他上帝的一条界，第一界，我以我的名头来上帝。第二界，唔好以为家己交俾我上，无论你咧地上家己只系所谓的你，拢唔通做伊的上，唔通敬拜伊，也唔通服侍伊，因为我要我的上帝。犯犯我有问题，上帝必对我，犯无我的，我必定会罪，预备到两到三时代，让我想我爱的人，我是阮予伊到前代。第三代，唔通人产生了我伊的上帝的名，因为人产生伊的名的人。第四代，就是咱许个修理最少，人日来应该着我最理一切的单，独独的指引，就是主要我的上帝来修的安了。至于你家己的囝、查某囝、老婆、夫妻、情生，以及点滴你用咱的出发，一切的单拢唔通做。因为人世间有无法创造天地海，不必用咱人力，下世日就煞。所以有无法祝福安休日，设立天最善。第五界，就孝敬你的老爸、你的老母，和你的儿子，有无法你的上帝所求出你的话，你就不得了。第六界。唔通害死人，第七代；唔通惊别人，第八代；唔通偷窃，第九代；唔通做假感情，陷害你的子女，第十代；唔通你的子女的事，唔通贪你的子女的好，所恶如意如如，以及你的子女一切所为。咱请坐，咱当心来做。现在，现在，现在，全能的大主宰，我的天父的阿爸父，我的上帝，你体贴万人。的软弱、软弱、罪性，找见我的救主，来到伊的面前，正做阮世间人的救主。伫这个普天同庆、全地的庆祝来纪念救主诞生这个大欢喜也大稳定的日子。我们决定来到伫你的殿院，伫遮来敬拜你。小时也要用水的歌声来鼓励你。感谢弟兄弟，伫过去这几年，关中华地区属于你的百姓，无分教派，会同心合力。伫这个庆祝圣诞、圣诞这个时间，的种种的庆典活动，一年比一年搁较隆重，一年比一年搁较侪人来参与，也得到
彰化县市政府的首长认同参加这个庆典活动，我献上我的感谢甲祝福。啊，祈求地上帝，阮通过这个庆典活动，能将救主耶稣活命福音，能传扬搁较外地阮的彰化这个所在。过来的拜五年，阮要有这个圣诞的彩节、火车以及布加音这个活动，啊，祈求天父上帝祝福保守伫阮迄一日所做做这个活动，特别伫这个交通方面，当得到平安，得到顺利。听我的主，伫最近，阮永福大家庭有边弟兄的是大人，的父亲朱先生的父亲，以及边主姐，那里也拢刷因对面上肉体的病情痛苦。接纳因都登到今年的组织，啊，祈求圣神安慰扶持，伫遮正规作一点面。即时，我的祈求圣神临在伫阮的会中，无管各人用着恭敬、虔诚的心，啊，来敬拜阿爸的上帝。我那里祈求感谢，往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尊名。Amen.